应该啥呀？哎呀，啥也不敢干，现在呀，你知道吗？管得严。指不定稍一不注意，我们就被封杀了，就完了。我就打两把猴得了，其他的咱啥也不敢说。打把剑姬啊，他带的是碘盐，居然带碘盐，小伙子，哎，戳我。先 A 一下，打个骸骨啊，把他这个弱点给他刷新一下。哎，戳我们，往下走，再 A，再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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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，好交闪，我们就不放技能，也不交闪现，看他忍不忍得住。他要是忍不住，那他就死。就往前追他，反正他没有 Q 了，现在他应该是有 W 技能了啊！这一波我们直接印上来，他开 W 往左，哟，他后开的，他想先 A 一下我的弱点，但我正好啊，跟我想的一样，我想先躲他一手弱点。来人了，没关系，谁打野啊？武器大师打野那不怕，多大点事儿？啊，咋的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这好，先杀武器，双 buff 拿掉，荡妇二连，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别追了，死了。别追了啊！再收波兵吧，再收一波1100块钱，我们正好能出一个巨齿短臂。回家出个巨齿短臂，刀锋二连啊 ，DF 二连，刀锋二连可以。再把还是带了我们一个电刑，卡一波线啊，看他打不打。我们双 buff， 我估计他不能让我打，他不打的话，我们就控线，一 Q 走，没带药啊，耗血的时候尽量少掉点血。这咋这么短呢？刀锋又来了，可以啊！这刀锋闪现 A 接一个 Q，W 上来平 A 没 A 着，没关系，他死了。一 A 接一个 Q， 这波我为什么能杀他？就是因为他的 Q 吸地了。剑尖的 Q 如果吸地了，应该是大概在十几秒左右吧。正好我们有红可以粘住他。交闪就可以了。谢谢淡口味的飞机。因为刀锋，因为什么刀锋？他来不来我都杀他。刀锋让人记仇了，武器大师报复他去了。出了个红宝石吧，你是盖伦啊，出完红宝石就出布甲。哎，这人要不扣一下，好 W 啪
倒车！景燕没知道，没关系。电刑的 CD 是多少秒？看看啊。电刑的 CD 是25到20秒，那不行，那电刑好了，他 W 也就好了。抽一下，等他补后排兵，这波不好杀，看看啊，怎么杀这波。勾一下，勾引一波，这波，这波勾引一波啊！抽一下，他起杀心了，那么他有可能会死啊！起杀心了，这波他有点炎，我们要做的就是什么？就是把他 W 跟点炎都给他躲了，即使没躲掉点炎 ，W 也得躲。一上来抽一下。好，维克托来了，装甲猴其实是真猴，这波其实是假猴，杀个剑姬我们走，拜拜。年轻人赶可我，嗯，我还推波兵，我气死你。谢谢蛋口围的飞机，谢谢谢谢谢谢老板的飞机啊。我差点钱星石了呀，这是要干什么？走了啊，你以为是真猴，其实是假猴，回家了。我就差点钱，阿姆姆说要把红给我们，拿了吧呢，这就没办法了。这哪好意思，看看中路什么个情况啊。不去了，这边中路去了拿不到人头，我们没有大，回上路收兵。先收个车 ，AQ， 再 A， 兵有点多呀，杀他可能不太合适。哎呀，我靠，有点亏。哎呀，我就知道他有闪。但你说这闪不打吧也不行，你说怎么办呢？那就只能打了，那没招，这么地儿吧。哎，你还真敢往上抠啊！我先吃个塔皮。抽一下 ，EA， 别急，这边杀了 ，A 勾大起来，再一个 Q 转走，应该死不了啊。木乃伊来了，来来来，木乃伊，呀呀呀呀呀呀！哎，好甜，好大。快跑，吃塔皮。你要杀我啊，闪现。哎，别了哥。
这塔皮有点小贪啊。木乃伊的控制怎么这么短呢？这控制时间感觉。不走直线，你说一个人在追你的时候你能走直线啊？你肯定是往草丛里边进，斜着走啊。我不闪好了，我就应该让这个维克托呀，就应该在这儿跟他绕圈，然后我们有闪现，正好一个绕圈从厕所闪出来，然后我们跑了。这小子知道我没拦，一会儿得找他去。来了木乃伊，没事，他打不死你，哎呀，小问题。好抠，哎，他没猜到你往右走。先把一血塔拿了。哎，这个星石出完以后吧，就是一小兵平 A 也差一下。Q 小兵也差一下，就都差一下，怎么能让攻击力更高一点？这个维克托我可能得找他去了，一会儿啊，你是真不怕死，我发现维克托不会要吃塔皮吧？啊，没吃。你咋那么不怕死呢，兄弟？别的我不知道啊，我就知道你是挺不怕死的。哎呦，我挡掉了。他有没有大呀？他要没大，我们能打。W 应该够，可以啊，这波可以打。来 ，A2AW， 他有大，他有大不早说？哎，跳弹，呜、哦，有点痛。我们走直线这回，你给我等着啊！你等着，俺俩指定没完，小伙子。他这波没有闪了，我们记住他了。剑尖值钱了，可以。他没闪了，下波他没闪现。我感觉小黄毛走不了。给那谁，给剑尖啊！这个维克托好像有点意思啊，这维克托。可恶的电焊工，他十二级呀、啊，他十二级，这波我估计他不能回家，俺们在这蹲他一波啊，杀他！小王八犊子，别怕，杀中单，杀中单，杀中单啊！这波杀中单。杀中单，一定别杀这女警，这女警怎么这么不怕死？哎呦，真是！杀中单啊，这中单值钱呢。哎呦，哎，这女警非得送我都没办法，你知道吧？她硬就往你脸上冲，你说？那女警不杀都不行，你瞅着吗？这人怎么回事？
维克多，杀维克多，维克多！哎呀，这怎么还有个 W？ 维克托死了吧？哎，可以打，可以打，可以打。维克托死了就可以打了，剩个了小破武器没事。这武器大师是 ADC 吗？是辅助？不对，是打野啊。可以。哇，漂亮！拆一个中塔。就是派克小兄弟，拆一个中塔，我那什么了，我那个收集者了，给我拆一个塔。下路收兵，他要出什么？燃烧宝石能出什么？星界驱驰。完了啊，木木要死，赶紧过来啊，维克托来了，挡一手大招，别着急啊，等四秒，挡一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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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定挡一挡啊。那维克托上哪去了呢？你排了。哎，这维克托咋没了呢？不收兵了，这不杀维克托？这不杀维克托？杀他！桑兹莫乃伊回家了，我们下路收兵。收兵，收兵，一会儿幽梦。先别打呀，这三打五怎么说？算了吧，他们说这波不能打，这不行了，这得守家了，能拆掉不可以？这，哎，没等我造就大，可不太好啊！来来来来，维克托，我们收维克托，我们收维克托，这波五杀！你走不了！致命减盐，杀了两个，可以接受。这都能勾到我，我是没想到啊！蓝没有了，没蓝了，刚才都打完了。那维克托从左边出来的，上哪还有了？龙可以收，以这个小兵的前进速度，正好应该会在中路的这个位置出现，我们不着急去收这波兵。收个3000块钱啊，回家我们正好呀。哎，这怎么还得减速的呢？不是不是不是那个，错了错了错了，哪个来着？呀，狼呢？啊，
哪个来着？这个差90块，兄弟，给我再收一波兵，我多蓝剑不用卖。回家。这蓝 buff 啊，木木不配拿蓝 buff 吗？全是眼儿啊，我估计左边应该还有眼儿，把它排了吧，这里肯定有眼儿。武器大师去上路收兵，要打单带呀，我们可以先去把他杀了，也可以去跟队友团，这也都可以。这么的吧，我先去上路把这武器杀了，想着他跑那儿带去，希望他打石头人的时候把E交了。小龙可以要一换二，行，啊，你俩要搞事儿是吧，你俩，我没想到啊，你居然想搞事儿，我是没想到的。这个女警要搞事儿，我是没想到的。维克托，维克托，维克托，交急跑了，维克托，没事，武器没有闪。哎，有蓝，把蓝打了。打女警最后一下暴击了，要不然也不能死，他暴击了，正常没电刑是不太会死的，靠着20%暴击摸奖。我们还差一件夜印之风，维克托，你让我找到机会了，我跟你说，你这个维克托，他打不过你，我们推中，让队友去推下。这什么意思啊？我上当了，快快快快快救一下，救一下，舔，回头舔，漂亮，兄弟。不值钱呢，我们1000块钱呢。打木木，泪目，泪目了啊，泪目了。谢谢我的兄弟啊，木木，这个红给你了。
中国好队友。你在这等呢，我也等一下。没死，防御天赋吧？哎呀，有骸骨镀层，我杀女警好了。这太烦了，没杀掉。你上去勾引一波，你个维克托，你可让我找着你了，维克托。哎，我在那边一个问题，为什么我 EQR 或却没有出出来电刑，是为什么呀？为什么我 EQR 不出电刑，而我 EQR 取消接平 A 触发电刑，是为什么呢？没有吸地啊，刚才没吸地，刚才没吸地，刚才肯定没冷却，我眼瞅着他刚好身上没有电刑的 buff， 我已经好几回了 EQR 不出电刑，那秒人都秒不了。这派克怎么打个假猴还得隐身呢，我差过了，我觉得这也是一个 bug。Q 没打出来，打出来了呀 Q， 要不然我们能杀着派克的。 bug 太多了， bug， 吃点饭吧。给个，漂亮！吧唧嘴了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谁投降啊？遗留的忧伤，小黄毛要投降，投什么降呢？真是的，不就是死了一波吗？可以中推，我再试试 EQR 到底有没有电刑啊？这里肯定有眼儿吧？这里居然没有眼儿啊！这里有眼儿，杀俺们家阿木木，想好了啊！对不起兄弟，这上不了，这实在是没办法上去啊！这上的有点快了，你刚才别舔，你往后点儿。不是，这老瞅什么玩意儿呢？这那武器大师是秒不了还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怎么死的？这是又死一个，下路可以拆，维克托死了是吧？哎呦漂亮！女警的话可以杀呀，我们杀的女警只需要三下，啊，等一下女警出来，稍微等她往前走那么一小步，她就死。
这怎么还晕着我了呢？玩屁呀、啊！这女警不给机会，那算了吧，就打个红去吧。哎，我感觉他应该能过来吧，给个红。这什么玩意儿呢？这是死的，那是相当的快了。你个维克托啊，维克托，维克托血有点多，要不然也能秒。他出护甲我不怕，我就怕他出血，他血多的话我们一套伤害正好打那个1500左右的话就不好杀。小黄毛出春哥了，大龙小龙都可以拿呀。我不杀你不代表我杀不了你，你薅着尾子吧你。我先把塔拆了。好你个维克托，维克托电焊工赶克我，这武器可挺吓人的。算了吧，先走吧。把这愤怒合计吃了。这个皮还有没有移动速度的装备呀、啊？可以用的呀，移动速度。王者的白甲，自然之力5%移速，火炮7%，来火炮吧。火炮又加攻击距离，又加暴击，又加攻速，这不挺好的吗？你打吧，哎，我去找找人去。怎么没有触发电刑啊？救一下救一下救一下，队友呢队友呢？家不要了是吧？不要拉倒，我们吃饭。哎，看着你的基地爆炸，哼。今天怎么办？今天是麻辣拌，嘿，麻辣虾，
西红柿鸡蛋汤，行不行？给大家来个飞机抽奖啊！想参与可以参与一下，一个飞机。